东京台风携带强风豪雨，街头险象环生，有行人被狂风吹着跑，直接跌倒，甚至滑行将近10公尺。 百货前一阵强风来袭，大人牵小孩连滚带爬，被吹到5、6公尺远的地面上，差点滚到马路中间。还好3位路人冲上前帮忙。这位男子更夸张，被强风吹倒后跌坐地面，被狂风吹跑近10公尺，简直就像滑垒。网友开玩笑说，只有台风天才能懒得走路。 不过，娇小的百货公司柜姐就没那么好运了，2个人被风吹着跑，直接跌倒扑街。还有3位年轻女孩，疑似在台风天外送饮料，突然大风袭来，3个人站不稳，紧紧抱住路边花台，才没被风吹走。而最幸运的就是这位男子了，他差点被招牌砸中，逃过一劫。 强台来袭，大风狂吹，街头处处险象环生，大人小孩全被吹得心惊胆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